这就是减震漏气不及时处理的代价。这辆趴窝的保时捷帕拉梅拉，大哥描述空气减震出现轻微漏气，照车5分钟又可以升起来，于是没把它当回事。5·1放假行驶在高速路段时，前面减震突然塌了下去，幸好没有导致发生安全事故。经过和4S店售后沟通，给出的方案是更换4条减震总成，费用仅需8万。大哥听后后悔不已。有精神股东知道这台车现在还值多少钱吗？大哥通过短视频刷到我们，发现我们能修不坏，主页还有上千台的豪车维修整备案例，直接拖车到店。在此借这个案例提醒广大车主朋友们，发现车辆问题及时处理，避免造成行车安全。1下午的时间，我们就把漏气趴窝问题解决了。你们觉得我该收大哥多少合适呢？